大家好，欢迎来到数码网校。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关于消失点。首先我们打开一个素材，我选这个图片啊。我们来看，如果将这个上面就是木板上面这些绳子啊或者这种刷子啊给它进行去掉，一般情况下我们用什么工具啊？大家应该都知道。或者我打开其他素材，对吧？你想让它去掉的话，像或者面部这种斑点，想让它去掉用什么工具啊？很好理解，就是修补工具。一般就这样就修掉了，看到没？或者仿制图章工具，对吧？把它修掉。但是像这种图片，这个怎么去掉？如果想把这个刷子去掉，就这样的去做，拖绕到其他地方来。我缝隙对齐好吗？可以对齐。来看，确定取消。你会发现这些缝隙对不上，看到没？这些缝隙对不上，为什么？因为这个木板在这个里面它有个特殊关系。这里面是有个特殊关系的，就我拖拽到这地方来，它就会导致这个缝隙对不上，所以它这个修图是修不好的。所以这个不是那么简单的进行修图，对吧？这里面就涉及到一个叫消失点，我关闭掉，重新打开。这消失点什么概念？就是我要把它这种透视线找出来，然后再来进行修图。在这里面滤镜里面有个叫消失点。来看一下，这地方这个工具可以用什么？创建平面，对吧？我可以来创建个平面。在平面里看一下怎么创建啊？我创建这样创建 ，OK， 这样创建可以吧？这地方创建这几个好吧？创建这几个平面，我这样可以拖拽，看到没？我可以这样拖拽啊，它就是延伸过来，看到没？它正好又延伸到这条线，对吧？如果拖拽到这个地方来，我们会发现这条线都是平行的，对吧？它正好会发现这个地方宽，这地方越来越窄，对吧？这就这样的工具。然后这里面提供了一个什么工具啊？图章工具，就是仿制图章，对吧？图章工具的话，我可以来取一下这个 Alt 键，取一下原点，在这地方来绘制它，看到没 ？Alt 键取个点，在上面绘制，就这样去操作的。Alt 键取它，在这地方绘制。OK， 看到没？这样就可以修复掉了，很神奇，对吧？所以这个就是通过这个方式来进行修复的。你看你想取哪边？我想取这个地方。OK， 是不是这块修掉了？看到没？一定要对齐好边缘，对吧？笔刷的大小很重要。笔刷取个点，咱取这个地方，取个点，这地方对应到这个地方来。OK， 来看，是不是修的非常好啊？很容易，对吧？如果取这个地方一个点，来到这地方来修，来看 ，OK， 这地方修一下 ，OK， 这样就修好了，对吧？但这地方这两个地方是一样的，一样的话，我取这个地方点，或者我取这个地方的点，我让这地方来做的不一样，返回啊。边上边缘一定要对好了，边缘对好了才能对得好，对吧？返回，取这地方点，这边缘的缝隙要对好了才没问题。OK， 这叫消失点工具，是不是非常神奇？如果你用仿制图章的话，这样就好了。Ctrl S， 存储为啊，我选 PSD。如果你打开原来图片啊，打开原来图片它，对吧？如果直接用仿制图章可以吗？Alt 键取它，边缘的对上，对吧？这地方缝隙对上了，对吧？直接涂，直接涂的结果就是什么？这个地方缝隙会有偏差的，看到没 ？Alt 键再取它，涂，导致这个地方又会有偏差，对吧？这个就是因为我们在做这个仿制图章，它是在平面上做的，而消失点它是在透视效果下面制作的，这一点要理解，好吧？这一讲我们就讲解到这里，好，大家去操作一下，好，谢谢大家，再见。